中的无锡地区在这一次的台风当中也出现了最大阵风17级，有自助洗车场的铁皮屋顶不敌强风，整个被吹掀。另外，在西屯路3段，有一名男子为了帮助机车女骑士扶正机车，2个人是一起被强风给吹倒。金城路上，记者在采访途中遇到一名老妇人被风给吹倒，赶紧上前帮忙搀扶。大风一刮，铁皮屋搭建的管理室就是杜翻倒，里头文件纸张全被卷上天，一旁路人3步并作2步，赶紧躲避强风袭击台中。还有这里，铁皮屋屋顶被风吹到快掀起来，民众见状赶紧拍下这惊险一刻。事发就在无锡民和路和中正路旁，这家自助洗车场伴随强大风势，无锡区最高阵风来到17，洗车场铁皮屋顶也被吹得七零八落，就连钢架都快垮了，只剩下洗车机还留在原地。过车嘛，清水靠海边，因为风大。风很晃很大，就不好骑这样啊。同样强风的地区还有台中市西屯路3段，大白天一名穿着雨衣的女子努力想要牵动机车，不过却挡不住强风。一名男子赶紧冲上前帮忙，想把机车牵回车格内，没想到2人一起被风吹倒。记者直击在台中金城路上，一名路人强风中想要奋力往前骑，却不小心跌倒在地，赶紧上前帮忙。就连一旁路人也看见，随即伸出援手。没及发威，台中各地刮起强阵风，造成300多起灾情。在台风远离前外出，还是要小心再小心。这是台中综合报道。